機械人速遞第70個賽馬日，5月10日，沙田日馬嘅飛數異動，截飛時間11:45，開跑時間12:45。上戰嘅飛數入圍成績，重飛提供8匹，入圍2匹；落飛提供13，入圍7；回飛提供7，入圍5。重飛佔比嘅馬匹，第3場2號同心同樂，全飛拉動5.75； 11號風神拉動2.95；第5場2號快搏拉動3.16； 7號和道威拉動7.24，力度5；第8場2號光年魅力標籤馬膽拉動7.68；第10場2號天天同樂標籤高基拉動2.94； 9號愛馬禪標籤直博拉動3.92。落飛佔比嘅馬匹，第1場2號聖德福全飛拉動1.16； 3號肥仔精神拉動0.33； 4號進彩飛馳標籤古惑拉動1.12； 7號富裕君子標籤實力拉動1.23； 第2場1號展雄威拉動0.06； 7號穿雲達月拉動1.31，力度4； 12號鼓浪高升拉動0.04；第3場3號超旺財標籤古惑拉動2.2，力度5； 12號小王爺標籤古惑拉動0.16；第4場5號飛騰追標籤古惑拉動0.33；第5場1號標之星河標籤實力拉動1.44；第6場1號快樂高球標籤高基拉動0.74； 2號小鳥天堂拉動1.79，力度4； 11號海南寶拉動0.07；第7場1號精英雄心拉動0.56； 7號黃龍飛將標籤實力拉動1.33；第9場1號龍之輝拉動0.82； 4號非凡達拉動1.43，力度5； 9號魅影歌飛標籤高基拉動1.62；第10場5號笑傲江湖標籤高基拉動2.19，力度5。回飛佔比嘅馬匹，第3場1號閃光燈標籤小心全飛拉動-9.6；第5場5號時尚歡欣拉動14.43，力度5；第6場3號勇闖高峰標籤實力拉動3.93；第7場4號天威標籤高基拉動1.85； 9號超加加標籤馬膽拉動6.34；第8場1號至尊高超標籤高基拉動3.18；第9場2號健康快車標籤馬膽拉動8.57，力度4。冷馬系列突擊馬，第3場2號同心同樂飛佔比8.52，全飛拉動5.75；第5場2號快搏佔比6.52，拉動3.16； 8號康昌之星佔比7.18，拉動2.18；第10場1號舉步生風佔比9.11，拉動2.29； 2號天天同樂佔比6.83，拉動2.94。麻煩大家幫忙按訂閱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有新片呢就會馬上通知你㗎啦。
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啊！唔該晒。